上台前啊，感谢你的赞助，也祝各位都是福气的多多保佑。现在就开始我们今天的重头戏，那么掌声为贵宾，我们来自台湾的全县的代表，请今天的重头戏讲。第一站，我们从此地蜂鸟之顺。第二列，我们来预祝五谷丰收。我们最后的每一周年祝福，祝福大家保佑，国光永远永存在。